今天学如何用音效设计和音乐节奏来制作高质量个人旅行 Vlog 短片。看完本期视频，一定能提升你的 Vlog 制作水平。视频中的音效和转场素材想要的，评论区留言。我们先来对背景音乐进行剪辑。那为什么要对音乐进行剪辑呢？是为了更好的跟素材相匹配。这种手法在影视混剪中比较常用。比如这段音乐放大轨道，通过波形图我们能明显看出这4段的鼓点和节奏相似度很高。如果看不出来，可以整体听一遍，旋律一样。或者旋律开始变化。那么接下来我们要对音乐进行2次加工，让它的节奏更符合视频整体的节奏。首先对音乐进行分割，分割的位置就是每一段鼓点开始的位置。把后面一段音乐拖到前面来对齐鼓点，先听一下原声，再听一下重组后的。没问题，我们继续处理结尾部分，同样是找到相同鼓点进行分割，把结尾拖到前面来对齐鼓点，听一下原声，再听一下重组后的。接着把多余的都删掉，调整轨道位置，全选后面3段，右键新建符合片段，把后面这段音乐与前段音效间隔10帧，给2段音乐留出一点空隙。这里是视频开场和正片开始的分割点，接着再把音乐的前奏部分做一个延长音，时间线回到第1段鼓点相似的位置，你可以听一下，这2个是一样的鼓点。依次分割2个鼓点，把后面这段的声音拉到最低，然后选定分割出来的这2段，新建符合片段，到声音效果里找到麦霸，把空间大小改为70，强弱60，背景音乐部分就完成了。这种弱音拉停顿再变强的音乐剪辑手法最能提高视频的情绪。听一下最终效果。整体没有问题，再给除复合片段以外的这2段音乐踩个节拍，选择踩节拍2。接着我们开始处理视频和设计音效，添加一段开头视频，长度对齐第3个节拍点。开头的素材我选了一个人物左下角的大景别素材，这种构图非常具有代入感，很好的交代环境、事件和人物状态，能更好的把观众带入氛围当中。接着添加快切素材，这里我用到了8段视频素材。快切素材的选择上，优先选择特写镜头，尽量不要选择大景别的素材。8段素材依次进行裁剪，每一段时长4帧，也就是键盘方向键向右移动4下，然后按 W 键向右删除。最后第8段视频长度为6帧，然后再添加一段新素材，长度对齐第8个节拍点，选定素材向右删除多余部分，时间线回到开头，开始设计音效，添加音效字幕出现，添加重音音效 Hit， 时间线移动到结尾，添加一个带有快切效果的 Switch 音效，继续添加上升音效和带有响铃效果的音效，时间线移动到快切结束的位置，拖动2个音效，2段音效的最高点对齐时间线，鼠标不动，添加森林鸟叫声，回到开始再添加一段微风音效、树叶沙沙声和白噪声，时间线到视频结尾，继续添加新视频，并和前面视频中间加 Wash 转场音效。接着3段视频占半个节拍，后面2段视频分别占1个节拍，并在2个视频中间加胶片灼烧感的 Whoosh 音效，搭配胶片转场叠加效果，让视频衔接更加自然。再添加2段视频占半个节拍，接着再添加1个视频长度，直接对齐复合片段前面，再接一个大景别的视频到第2段音乐开始前，并和前面视频中间加闪黑转场，中间位置添加一个胶片故障交叉音，2个视频中间添加一个开关音效，向后2帧复制一个开关音效，再向后2帧再复制一个，对齐视频再添加一段微风音效，
后面视频搭配上灼烧感的胶片叠加效果，这个效果带声音，让波峰处对齐视频结尾。叠加效果的混合模式都需要改成绿色，再加一些特效增加氛围感。时间线到开始添加闪白特效，时长3帧，向后6帧，再添加特效 X-S， 结尾比第一段视频短一点就可以。时间线回到闪黑转场这里，分别添加3到6帧雪花故障、闪屏故障、色差故障，最后再做文字部分。时间线回到开始，添加3个文本介绍，时长和第一个视频对齐，都添加入场动画向右擦除，时长 0.5秒。时间线到快切后的视频，添加文字经纬坐标。时间线再到最后一个视频，添加本次的旅行 vlog 的主题。3个文本开始依次对齐，开关音效，结尾与视频长度一致。所有开场就都做好了。接着再把所有视频导入，每段视频占3到5个节拍点，根据你素材的长短决定。在最后接一个大概20帧的黑场素材做结尾。如果不嫌麻烦，可以再添加一些转场音效，不加也没关系哈。接着我们再进一步给视频润色一下，一些视频切换比较硬的地方和最后的黑场地方，我们用胶片感叠加素材过渡一下，会显得不那么生硬。这个根据自己的素材来哈。大家如果是想用我的素材练手，那就可以跟着我1:1的做，找找感觉。整个视频做好了，邀你一起欣赏。